美国中央情报局正在建立一个高级别的中国任务中心，以便更好地聚焦于应对来自中国的挑战和威胁。中情局局长波恩斯星期三在向中情局内部人员发表的一次谈话中表示，设立新的中国任务中心是进一步加强我们集体的工作，以应对我们在21世纪面对的更重要的地缘政治挑战及越来越敌对的中国政府努力的一部分。俄罗斯外交部要求美国驻俄使馆取消3名工作人员的外交豁免权。鉴于美驻俄使馆3名工作人员涉嫌盗窃俄罗斯公民个人物品，俄方要求美方取消上述3人的外交豁免权，以便对其启动刑事诉讼。如美方拒绝俄方要求，上述涉案人员将必须立即离开俄罗斯领土。随着北京加强其军事恐吓活动，台湾海峡两岸紧张局势加剧。根据卫星图像和一名中共军队的消息人士透露，中共军方已将其新型电子战机训 16D 战机部署到靠近台湾的江西省的空军基地。阿富汗昆都此时一座什叶派清真寺今天遭自杀炸弹袭击，造成数十人丧命。呼罗珊伊斯兰国宣称犯案。塔利班政府发言人扎比胡拉·穆扎希德对阿富汗当地媒体证实了伤亡数字。他说，袭击事件发生在昆都士省首府昆都士市。美国拜登政府取消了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对2家伊朗导弹制造商实施的制裁。根据美国财政部的书面声明，对伊朗猛犸象工业及其子公司猛犸象柴油导弹制造公司的制裁已经解除。据英国广播公司报道，2020年12月送上月球的嫦娥5号飞船带回的岩石和土壤样本比预期的要年轻。科学家们宣布，从月球面向地球表面的月面风暴洋地区收集的熔岩流形成的玄武岩已有20亿年的历史。此前有报道称，阿波罗宇航员收集的岩石样本已有超过30亿年的历史。第4届东突厥散民族协商会议在波斯尼亚和黑塞哥维那首都萨拉热窝召开。10月7日，包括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主席多尔昆埃沙先生和东突厥散非政府组织国际联盟主席西达耶图拉乌古子汗先生在内的来自各国东突厥散活动人士出席了会议。11月8日星期五，在萨拉热窝巴斯卡西亚中心举办了题为“东突厥散主题从过去到现在”的摄影展，阐述了中国在东突厥散的系统性种族灭绝行为。